来看美国将万 Q 对顶关税90天到7月初9到期，咱行政院副院长第二军带团去美国第2届谈判。第二军表示，这谈判有进展，有学者咧预美国对顶关税可能会甲咱 Q 15%至25%。美国对顶关税措施会90天放定期，会伫7月初9到期。各界关注台美谈判的进度。约拿行政院29宣布讲，兼咱国代表团团长的副院长。第二军和经贸办总代表杨定年伫美东时间25会伫华府和美国贸易代表格里尔、商务部长卢特尼克进行2天的第2波实体参详，会就真侪项经贸的议题渐渐达成共识。第二军表示，双方拢认为谈判到达得到建设性的进展，希望会当得到互利共赢的结果。10%是像英国这样的国家，它有机会谈到10%，但是呢，我认为我们台湾至少是15%起跳，所以合理的范围应该是15%到25%之间。我们的谈判团队如果能够把关税谈到20%以下，那就应该可以算是一个非常好的成绩啦。学者认为讲，原底台湾对顶关税的税率32%已经是上限，但是台湾对美国贸易顺差大的情形之下，落尾税率可能伫15%到25%。也那5月咱方也捌表达过，若阵美国对台湾晶片扣关税，可能有断链的风险。美国的最后决策也引发关注。The world of trade is changing. We're witnessing almost on a daily basis. 英国贸易政策部长艾里逊带团来台湾，和经济部处长江文玉共同主持第27届台英经贸对话，并且会见证双边签署提升贸易伙伴关系 ETP。这重点放伫投资、数位贸易，也有能源和净零碳排等3大领域的协议。艾里逊也会甲总统赖清德会面，参观国家太空中心，并且甲台英企业界代表交流。英国事实上，它比如说在半导体方面，或者在一些关键矿物啦、离岸风电啦，很多产业，英国跟台湾基本上是互补，比竞争的成分要高一些啦。我们最近才加入 CPTPP 嘛，我们也希望说英国能够帮助我们一把嘛，就是说至少能够成立一个工作小组，才能取得谈判的路程。其实台英经贸对话对1991年开始就相态举行，而且去年双边进出口贸易额收到台票3700亿，年成长率是7.7%。学者指出，继续交流是对深化台英经贸关系有帮助，对台湾加入 CPTPP 也有一寡好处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